这是您出的四本书，这是第一本。这里边的照片都是您照的吗？都是我自己照的。自己照的。对对对对。啊，这个是在农村里面。这是在大西北，对。这应该在陕西吧？这就是在陕西，对，我们去云南，云南那一带吧。哦，延安陕北那一带是吧？今年70岁的唐云是意大利人，原名伯尼诺·加伯列拉。他已经在中国居住生活了36年，并著有《当代女马可·波罗的中国日志》《发现丝绸之路：从驼队到高铁》《发现温州》以及《发现瑞安非物质文化遗产》等书籍。他以独特的视角讲述了他眼中的中国故事。这本书是哪年出版的？2010年。2010年出版。2010年啊，那很早，那是还在国际广播电台工作的时候。对，这是算那个老的中国，以后的变化特别大，可能是另外一个时代。30多年时间在中国工作和生活，唐云亲历了中国改革开放后城乡发生的巨大变化。他本人也从一个古代语言的爱好者成为了有名的汉学家。您是什么时候对中国的这个历史文化这么感兴趣的？因为我非常喜欢艺术，东方和西方的艺术，然后喜欢古代语言。后来在都灵开了那个中文，可以学中文的。我看中国字，我觉得艺术方面是非常非常美。我知道我一定会喜欢的。我是第一批那个学汉语的那个在都灵的，也是80年代初。然后我也得到了奖学金，后来就是来中国。在当时的北京语言学院学习期间，唐云开启了他的游学模式。每逢寒暑假，他都会离开北京外出旅行。当然，我要去，比如说参观，我也去了百里城，去了杜甫等等河南的，然后也开始找那个中国朋友吧，也他们也对我非常非常好。比如说，用一个下午的时间给我在家里炒菜做饭，请我去他们家。关于我的名字，很多人问那丁怎么叫唐云呢？因为反正那时候还比较年轻吧，还喜比较浪漫，然后喜欢唐诗吧，李白、赵策、白帝、彩云间等等，所以我起了这个名字。1989年，唐云从北京语言学院中文专业毕业，进入中国国际广播电台意大利语部工作，主要从事翻译和编辑新闻文稿和专题文章。但渐渐的，有一个想法在他的内心越来越强烈和清晰。我的自由时间，我老在外面去探险去看看。所以我马上我申请能不能有我自己的节目，所以我在国际台1989年、1990年吧，一直有我的节目，每周一次，就是从5分钟、10分钟、20分钟、半个小时、1个小时，我们最后的是每周1个小时，那负担挺大的，可是我能应付，我很喜欢的。在中国国际广播电台，通过自己的争取，唐云开始主持节目《我眼中的中国》。后来，这个节目改名为《空中茶社》。唐云为这一节目工作了20多年。2012年，这一节目获得了第23届中国新闻奖1等奖。那时候节目里面主要传递什么样的内容？意大利文化人、什么艺术家在中国办展览。各种各样的意大利的人士都要去采访，广泛的活动等等。然后我自己有兴趣的，比如说北京人是怎么生活吧，北京有什么变化，所以我经常也去前门。然后我回意大利的时候一直做那个做讲座，然后把那些老北京的那些照片幻灯片，然后做讲座吧等等，意大利人特别喜欢。您更想告诉您的同胞们，
中国是一个什么样的模样？中国是一个古老的国家，也是一个新的一个国家，两个方面都有。在国际广播电台工作的20多年间，唐云遍访中国的大江南北，用心记录下了他在中国的点点滴滴，充满感情地报道了中国的历史和变化。2011年，中国国际广播出版社将唐云游历中国的90多篇文章结集成书，出版了唐云的第一本书，中国版名叫《当代女马可波罗的中国日志》，意大利版则叫《我眼中的中国》。我不敢把我自己和马可波罗对比，我觉得我比不上马可波罗，他比我。反正那个年代吧，我可以坐火车，我可以坐长途车，坐飞机，他和骑马吧，骑骆驼吧，也很辛苦，反正我们两个都很好骑，也很喜欢。我觉得马可波罗可能看很多书，我不知道，可是新万里路我们两个是共同的一个经验，2013年，中国提出共建一带一路的倡议。丝绸之路不仅是一条连通古代东西方经济贸易交流的交通要道，更是一条文化交流的通道，这也为唐云的第二本书的诞生提供了契机。2013年，10年以前，推出“一带一路”倡议，国家旅游局、罗马办事处请我写一本书，就是关于什么是丝绸之路。我很感兴趣。为什么会找到您？不知道，可能，他们在罗马吧，然后我们国际台在罗马也有记者站，可能通过在罗马的或者中央台，我不知道。您要亲自去每个经过的地方考察吗？那当然，不然的话写不了的。我30年在北京吧，所以我每个周末你不能去大西北。可是放假的时候都我经常去，把自己的钱都去，很高兴。2015年8月底，唐云乘坐高铁从北京出发，一路向西，探访了洛阳、西安、天水之后，他乘坐大巴沿着古老的丝绸之路游历了兰州、武威、张掖、嘉峪关、酒泉和敦煌，并到达了吐鲁番、库车、喀什和伊犁。这条路程他并不完全陌生，因为早在1987年刚刚来到中国留学时，他就曾经游历过这条线路。而且我看您的书呢，专门写了从驼队到高铁，对，其实是不仅仅是关注过去的历史文化，同时也关注到了他的社会的发展。和我87年去的也不一样了，那个铁皮车，两个都有价值，我两个都非常欣赏，一个慢一个快，也都有自己的优势。反正新疆也没法和30多年以前比，道路吧，什么公路、城市也在沙漠里面也都可以看一些花园城市，都环境也就是好多了，就是真的可以看很大的那个发展，偏僻的地方也都有发展。在新疆的库车，唐云探访了新疆保留至今规模最大、历史最悠久的佛教建筑群遗址苏巴什佛寺。据记载，当年玄奘法师西天取经时，曾经在这座寺院讲经说法。非常壮观的一个老的一个故事，也都是土皮墙，还有非常壮观的佛塔。就是我可以回到玄奘，就是可能讲法吧，跟着他的那个足迹步伐到这里，我可以回到那个时候的，这里那个时候有几千个和尚吧等等，可能也不同的民族，不同的语言，是非常繁荣的一个地点，所以让我就是真正的就是体会到那个在我的脑海里回到那时候的那个情况。当然，的确是要用想象去写，是吗？
对，当然也要查很多的材料吧。比如说走丝绸之路的，在北京我好几个月做了一个庞大的一个工作，查到了很多的很多的那个材料才敢出门，不然的话就是内容太多了，然后一天参观，然后拍很多照片，然后网上就是补充我写的在北京写的东西，加很多内容，很忙很忙。在记录这段旅程时，唐云写道：“谁没有梦想过要有一次丝路之旅呢？看着远处的驼队行走在沙漠的沙丘之上，在绿洲畔饮水休憩，这样一个画面几乎人人都想象过。而我，一个居住在中国近30年的意大利人，说起第一次的中国西部之旅，恐怕要追溯到1987。当然，在这之后，我又数次游历过，这也让我亲眼见证了这一片土地在这些年中的巨大变化。自然风光依旧震撼，历史文化和艺术遗产依旧璀璨。在现场，如果说可能和一些这个当时丝绸之路上的人相逢的话，您那时候作为一个写作者，您最想问的问题是什么？问他们？我想听他们的故事，他们的走的是哪个路吧？可能在长颈鹿对面，可能在那边可以聊一聊吧，哎，然后喝茶吧，等等，说自己的故事吧。2015年12月，唐云的新著《发现丝绸之路：从驼队到高铁》在意大利出版。这本书详细介绍了唐云在丝绸之路沿途游历的各个站点，向读者展现的不仅仅是古代中国留下的印记，更多的是丝绸之路上今天的景色，为不甚了解中国的西方读者带来了一段当代中国的旅程。沙漠中穿行的高铁和崭新的公路，偏远地区小旅馆里畅通的 WiFi 等等，字里行间透露出来的是今日中国试图复兴丝绸之路，为丝路沿线各国带来积极变化的努力。很多人都写过这个路上的丝绸之路啊，沙漠的丝绸之路。您的书当时是希望从哪个角度和他们之前的书会有一些不同和区别？我自己喜欢艺术，比如说我还是去非常重视，比如说博物馆吧，比如说那个那些文物吧，石窟历史的那些文物吧，那些一直也都介绍，就是国外的那些货物吧，哎，是不是长安有西市和东市？哎，两个不同的市场。集市啊。西市是都是西亚的那些商人，比如说珠宝就比较多；东市东边的这个市场都是内地的货。内地的货和外地的货分得很清楚，在长安。2016年3至4月，发现丝绸之路从驼队到高铁的新书推介活动，在意大利都灵市东方艺术博物馆及中国各大高校举行，引起了两国读者的广泛关注。这本书在意大利出版之后，当地的你的一些朋友的反应呢？非常喜欢，去听的人非常多，就兴趣很大。因为为什么的，也不是一个学者走意大利然后找材料写艺术吧，什么石窟吧，其实我自己就是自己本人就去的，这是读者那个听众观众是非常欣赏的。就这种交流和相互的了解，对于这样的现在的发展会有什么样的价值和意义？我的对象就是欧洲人，特别是意大利人。我是用意大利语写我的书，出版在意大利，让意大利人了解，就是中国之前已经有很多的比如说西方人来过中国，之前已经有很多的来往，所以现在我们就是
继续这样的一个传统。唐云和中国的情缘还远没有结束，他的旅程从中国的西部转到了东部。2017年2月，唐云离开北京，定居在了温州，成为温州商学院广播节目策划制作教授。在北京30年吧，来这里我觉得也很是我喜欢那个，反正也是个热带地区吧，另外一个世界。一年当中都是绿绿的，每个季节有自己的花，很漂亮的，我很喜欢的。然后这里人也，温州人非常热情，因为他们有世界的眼光。在温州，唐云依然保持着对文化的热情和他自己的生活方式，那就是总要到处走走看看。在温州生活超过4年后，唐云的又一本新书在意大利出版，书名是《发现温州》。书中详尽介绍了温州历史、民间工艺、传统节日以及各种美食。因为过去温州的很偏僻的一个地方，所以传统的那个工艺保存得很好。比如说我们也可以说，比如说温州话，别的比如说你们也都听不懂，我也听不懂。温州话是古代汉语，温州话是宋代的官话，中国的官话，保存得很好。所以研究古代汉语的人都来温州学习找材料的。写过了温州，温州市辖下的瑞安市又让唐云着了迷。瑞安是东欧古邑，建县于三国时期，保留了众多独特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唐云为此穿梭于瑞安的大街小巷，奔波于城外的偏远山区，先后探访近百位非遗匠人，形成了他的第四本书《发现瑞安非物质文化遗产》。书中详细介绍了64个瑞安非遗项目，包括木活字印刷术、温州古瓷、藤牌舞、五谷花灯等等。你知道这是什么呢？能打开吗？对对哦，打开。不是打不开，是。哦，对不起，是那个做那个盐的，那个晒盐，是一个肉。晒盐的。对。对对对对对。您现在作为一个小的收纳柜，收纳屋。对对对，这是温州的特殊的，因为这里过去也是生产盐的。盐哦。对对对对对。这个我还第一次，就是把盐水通过这个漏下去。对。过滤。对，过滤就是一个过滤。对对对。这个还挺有意思的哈。对。对对对对对。这个也是您在书里记载过的吗？有。出版了第四本书后，唐云开始了第五本书的写作。其实这本书的写作动机早在他的第二本书《发现丝绸之路》从驼队到高铁出版后就已经形成。那时唐云就对海上丝绸之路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他先后走访了南京、扬州、太仓、杭州、宁波、福州、泉州以及广州等城市，对每座城市他都很喜欢。2021年，温州朔门古港码头遗址被发现和发掘，进一步证明了温州也是古海上丝绸之路的重要港口之一，这让唐云非常惊喜。他密切关注着遗址的发掘和保护。按照计划，这本《海上丝绸之路》的著作将在明年年底出版。唐老师，您现在年龄呢？其实应该是安度晚年的时候哈，享受天伦之乐。你们别人都有感觉，可是我没感觉，我70了。喜欢中国文化，可能对于很多的国外的友人来讲，可能待几年就会回国了。您为什么一直留在国内？我觉得我可以发现的东西，一直有。反正中国很大呀，就是北方也是黄土高原文化，我也非常欣赏。然后南方，我们现在在南方，也是另外一个世界，我也都非常的非常好奇，非常想了解所有的
一部分，我觉得一辈子不够，我非常愿意留在这里。可能是上一辈子是一个中国人，我不知道怎么说，哎。